近我想换台车，有个朋友正好给我介绍了一个非常懂车的朋友，现在我们就去找他。老丈人，原来是你啊！哦、原来是你要买车呀？对啊。前段时间看你跟丁辉打的球啊，咱俩整一杆。你说赢什么呢？我新提的车，你赢了，免费给你开一天。实话先说啊。没错，但是你得让我后衣。后衣啊，没问题，来。开始。哎呀，下一个。这个力量还是不错的嘛，可惜没有进球呀。到你了。你这要收啊？这是，啊？哎呀，不一定吧。老丈人，我可要进台了，这个球。我不信，那黑八那球你能顶整的呀？哎！什么球？当什么球？死我上了啊！我看你这三怎么进，该我上场表演了，来吧。行，就这样，没有自由啊。推。哦。哎呀。低杆。可以呀、啊，老丈人这准度。这小意思。天啊！哎呀，你今天小心点啊！我感觉我今天很危险啊！哎，我还剩俩了啊！哎呀，好可惜，劲儿大了。纷争开始了。可以、啊。怎么样？免了吧？不免，为什么要免呢？继续。放心吧，我肯定好好爱护你的车。Nothing can stop me, I'm all the way up. Stop!